baby 的衣服也很贵，就小婴儿 baby， 然后他们的皮肤可能比较敏感，然后可能妈妈就会选择比较好的质料去买。像我妹妹她最近就生了一个宝宝，然后她就买了衣服都是她就买整套的那一种。然后因为现在她已经1岁了，所以她比较省钱的方式是，她从这个长袖呢，她长大变1岁的时候，她就剪掉下面的这个袜子，所以她可以继续穿。可爱、哦、对，然后如果他再继续长大的话，你再继续剪，就变短裤了，所以他就可以一直穿。他长到像马丁那么大，就剪成这样，是对，所以我妹妹现在很多衣服就是全部都是剪掉她的袜子，剪到油迹都很凉。所以我觉得这样子可以省一笔。我们很多人在那边都会自己 DIY 啊，都会自己修电的东西。你电坏掉了，那我自己可以修。你可以自己弄那些马桶的东西，都不用请一些工人过来弄。像我们有一个要养狗的，对不对？狗一定要有自己的狗房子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会自己订一个给他。你们是不是都去那个什么 Bath and Beyond 买这些东西啊？我们是 Home Depot， 对，没错。对。然后像我记得我小时候我要做功课，但是晚上来，那我的灯我想要一个桌灯，就是放台上，然后我就跟我妈妈讲，她说你去问你的阿公。我说好，那我问我阿公，我说你带我去买一个桌灯。他说我们先去我的仓库。那我就陪他去仓库，在外面，他就打开，他拿出来一颗石头，跟他之前去钓鱼在海边的一个贝壳很大，结果他花不到1块美金，弄了一台灯，桌灯，对，自己超级对贝壳灯。阿公好会哦，对，厉害哦。阿公还在吗？你这样有 DIY 自己弄这碗不会弄？因为像我家的话呢，我家最省钱的就是我爸爸，因为我家大多数大概80% 的家具都是2手的，都是我爸爸捡回来的。我爸爸很爱去捡2手货，像我家里面的钢琴，然后电视。应该是说，我爸爸是做装潢的，所以很多客户他们搬家不要的东西，他们就会丢在，所以他拿回来整理一下。对，所以我家的家具全部应该是说几乎全部都是2手。哇，你爸好厉害！所以这些餐桌啊，然后好酷哦，这么大的一个花瓶在有的时候剪来剪去，剪到饱。古董了。然后除了这些以外，他还很喜欢 DIY， 所以他很喜欢去公园里面捡那些木头。然后他很喜欢捡木头回来，然后太年轻了吧？你们现在看到这个木头是黑的嘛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然后他很喜欢就是在家雕，然后他去雕成一个很好的艺术品。太厉害了吧！这你爸雕的？对，这是什么？闻鸡起舞，对不对？还是什么？这是他雕的。他雕成一个法国面包，对，真的厉害。兼顾环保跟休闲，真的呀，娱乐。我爸以前我们在哥斯达家的时候也是啊，我现在记得你这样一讲也是一样，就是给猫的屋子，然后所有的那个什么餐桌跟椅子都是我爸自己做的，因为你知道就是可以去买木板嘛，对啊，然后有很多是那种 recycle 过的木板，我觉得就是让你这样子。我觉得他们只差房子的外表没办法对，没错，其他的都自己修啊，地板自己铺，什么都自己弄。但是讲到自己来的 DIY， 我觉得还是我爸也是自己来的。我现在都说自己爸爸会 DIY 哦，真的。但是他有一点超过，他有一点太夸张了。他为了省那个房租的钱，他就出了一个2层的一个废墟，就是什么都没有的一个废墟，然后全部都自己用的。那个2层本来在西班牙房租蛮贵的嘛，但是因为是一个废墟，就变成1个月250块欧元而已。那我爸是从油漆、什么地板的木板，什么都自己用的，窗户啊、窗帘啊、电线、水管自己来的。好强哦，真的好厉害哦，而且用成这个样子，用的还不错。哎呦。那些沙发椅子，因为我爸的哥也是那个室内装潢的那个家庭的企业，我爸是用那种很传统的那个缝纫机嘛，然后自己缝那个就是沙发椅子。好厉害！他这样子租这个，你说是废墟嘛，对不对？本来是废墟，但是墙壁、地板、家具全部自己用的。那他这样租多少钱？没有算的，但是他都是用亲戚的那个，就是给他的木板、布料那些，所以应该那个成本是超级低的。但是
250，一个月250，但是250欧元啦。对对对， 250欧大概1万租，哎，真的很厉害，棒，不到1万，真的很厉害哎。哦，那这样很便宜耶。再厉害的，我爸还是不是个神嘛，他还是会有一些，他是人类还是有错误，他忘记装门，所以我的房间就在。爸爸没有出来过。我的房间是没有门的，对。所以我上次暑假跟很会 DIY， 但不知道要装门这件事。对，他是不知道别这人也会也是一个 DIY 躲避佩德罗的一个好方法。他没有办法装门，才要一直看到他嘛。对，因为我们瑞典本来就是比较环保啊，我们就是蛮有名的是环保。那我觉得一件事情是，我觉得这很不错啊，就是那个我们买保特瓶啊、饮料啊，就不管是一罐啊，还是保特瓶的那些，因为那些我们都会在它的价钱我们会加5到15块台币。然后那个，因为我们都是习惯这个价钱，但是我们都每次都是去超市哦，或什么超市门口都是有那个可以偷那个保特瓶啊，跟那些罐子啊。然后因为我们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喜欢在家里就是弄一个大 party 嘛，叫很多人来啊，因为他们都会喝，然后那些空瓶都留在那边，隔天我们就带一大袋的这些保特瓶啊，然后去就是还那边，然后就变成就好几百块台币，然后就可以买隔天的什么餐啊或什么的。这个有点像我们早期那个退瓶费，有，以前那个台啤的那个酒感呐，有没有？现在可以换钱，现在还有吧？现在还有，可以换钱，到便利商店就可以换。便利商店不知道哎，但你从哪里买，你就可以到哪里去换，他就会退换钱，很棒哎。我们就是不管是哪一种，就是所有的保特瓶啊跟罐子都是可以投的。是，对。那你们有没有觉得哪一国人哪一些省钱方式让你们觉得有够夸张的？我朋友有一个是很奇怪的那个习惯，他是冰箱3秒规则，看一下这个。冰箱3秒规则，对，这个是冰箱前面贴的东西，这个是写什么东西，就是里面放什么东西，然后位置啊。比如说橘子，对，所以他已经跟你讲说这个东西在这里，所以你不要打开来找，对，先看这个，然后你不能打开来找，好紧张，对，所以我每天在那边打开的时候，你要先看这个地图，找到你要的东西，好紧张。那我建议你就像 Seven 一样嘛，你那个冰柜装透明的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跟你讲，它还要通电，因为如果超过3秒就得。透明的冰箱很贵啊，而且很大啊。哇塞，对，家庭用的是没有办法用到这么大的。太辛苦了。对，为什么要在家里设置一个闯关游戏呢？他在画这张图的时候，要开几次？对啊，没有，他是一直打开着画。先写这个，然后放呢。而且这个也是仓库的管理可以啊，里面是有什么东西，或者是你拿手机一打开，然后关上去。一直看手机，看手机，然后写，然后说这什么东西，什么东西，这样子。我给朋友讲，因为我有去过南部的一个就是亲戚的一个家嘛，然后他们真的是我到现在看过最节省的，很多就是我们今天讲什么泡水啊，那个洗澡，他们觉得我太高啊，我不能用就是冲的嘛，也是有时要在泡嘴里面，然后后来他们还是要用啊。但是我们晚餐的时候啊，我们在那边，因为我在喂安东吃饭嘛，那因为你知道喂小孩东西都会掉嘛，然后就是我就掉食物啊，然后我就看那个长辈啊，他一直在那边，然后一直捡，然后后来他就拿了一个碗，然后拿出来就是捡来的那些东西，然后就是这些就是还要吃。然后因为他就是觉得说掉了，他就是觉得有这种观念，就是3秒钟你捡起来，对，3秒不落地，这个也是外国人真的，3秒很重要，黄金3秒。所以你就给安东吃，是真的，因为细菌0.00000秒就会扑上去。没有，但是我妈妈们是要看你3秒，然后捡起来之后自己先过一次口水。其实3秒没有细菌，他说细菌是过了口水之后才有。是妈妈的，问题是你们有必要这样子吗？其实有一种方式，就是有那种像那个人家那种 picnic 的垫子，是专门给小孩子的，就是你要让他们吃东西，你就在下面铺好不就好了？对，就是很干净的啊，这样就好了。不环保啊，对啊，就一直重复使用的啊。哎呦 ，OK， 对，经过这一集之后，你是不是收益良多？获益良多，真的。但是我觉得他们这些招还不如我。
我觉得你讲到这个脑力激荡，你整个变好，太厉害了！我真建议各大出版社赶快来跟我出这一本书。而且苦碰这种收集苦碰的节目就是要找你，对，好不好？对。所以今天呢，讲到那么多，其实我们是在讲一个东西啦，还是环保是非常重要的，大家要爱惜这个地球啦，要留给那个后代子孙一个好环境啦。今天谢谢大家的分享，谢谢。我们人之一强，下次见，拜拜。FNZ 一强的观众大家好，谢谢大家对喜男的支持，记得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收看最新影片。